边听我的那个演讲。那其实我跟各位吐一点槽。第一个我在成大念化学系的时候是中段班，我不是前段班。前段班的坐在这边，你发呀？第二，你各位很奇怪说，你怎么会去念台大化学研究所？因为我那个预官没有考上，好，那预官没有考上，为了避免当大头兵就去念研究所，所以我一生其实也没有什么有太一定 rigid 的规划，我们是就是一路走来就是蹦蹦撞撞。那我想今天下张，今天我跟各位就是说来分享我个人对这个3个药 Azithromycin 8281跟3个药的经验，包括它这个历史沿革跟最后整个那个研发的情况。那我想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说，也希望给各位有一个讯息，就是说你念化学系或是药学系的，你只要说那个你自己的基础打扎深的话，其实你的路很广。OK， 那我不是说老王卖瓜自亏自夸，其实就是念化学的可以到石化工业，也可以到食品工业，也可以到那个燃料工业，其实非常广。OK， 但是在制药界、生物科技界里面，大概是第一个就是它可能的利润 profit margin 是最大，然后第二个是你赚钱又可以救人。虽然你不是马祖，也不是菩萨，但是你就是说，你假如说你自己开发的药可以救人的话，这是一个很好的感觉。OK， 然后其实跟各位讲的时候，最重要就是说，对了，你一直研发埋首在研发里面，你到底有什么利基？所以我会跟各位讲说，会有我这下面有一个钱的dollar sign，就是说，我们这个公司研发这3个药之后，到最后它的产生的市值是什么？产生的一个产值是什么？跟大家报告一下。那我想会有那个3个药的来源是由这3个都是念化学的。OK， by the way，OK， 但我知道这里面有药学系的，药学系其实对化学是很重要，所以你也不要 discourage 张念慈、Sam Denishevsky 跟翁奇伟，我想翁奇伟不必介绍，大家都清楚。Michael 他是他跟我也是同年的，他是辅仁化学系毕业。那说一个那个内幕消息给你们，他出国留学的时候，他有奖学金，他不是要出去念书，他其实他的志愿是开餐馆。然后到美国去的时候，大概去做了大概4、5个月打工之后说，餐馆太累了，从一大早6点钟搞到晚上11、2点，那回家每天都这样做人家的二厨，所以他就是回头这个努力去念书，在 Brandeis 拿 PhD， 也是在 MIT 跟那 Chris Walsh 当 postdoc。Chris Walsh 是可能是 Harvard Medical School 一个最知名就是抗生素那个整个抗生素那个李基史的这个抗生素李基史的机转的最重要的一个学者。Sam Denishevsky， 我想念化学一定要认识他。OK， 他可能是现在还仅存的对有机化学合成最有成就的一个化学家。那我非常有幸，就是在匹兹堡念书的时候，他也在匹兹堡。OK， 所以我跟他很熟。那当然他跟这2位创立这家公司的时候，也对我非常的照顾。你各位知道他的那个领域非常广，从刚开始的 terpenoid 的合成，一直到 alkaloid 的合成 ，OK， 然后到那个carbohydrate 合成，现在它合成是 glycoprotein， 就是像 receptor 那么大的分子，它都敢去合成。OK， 下一张。OK， 那个我们公司Optima 是差不多是在1998年创立，但是在2000年的时候才开门。OK， 那到那个差不多在2004年之后，经过3、4年之后，那时候公司有3个主要的产品，一个叫做 Azithromycin， 一个大丸的抗生素。那另外一个它是大丸抗生素，现在是一家就是那个寄转给一家公司叫 Sempra。另外一个是 OVR 82821，
等一下我会跟各位报告，就现在是在台湾的浩鼎里面，太平公司 ，OK。那第三个就是 Diffus， 就是一个伪膜性大肠炎的抗生素，现在已经在全世界上市在卖 ，OK。本来是经由 Optima 就是开发的，那后来 Optima 被 Cubis 买去 ，Cubis 又被 Merck 买去，所以这中间有一些商业行为，我也跟各位交代一下。所以其实各位比较重要说，你研发基础很 solid 的时候，有时候你也要对那个商业的行为要注意一下，说对自己的那个以后的 career development 的话，对不起，有时候我夹杂一些career development 也是有帮助的。OK， 不要就是说我是那个研发人员，我就专管研发人员，其他我都不管这对自己的以后那个以后的 career development 是比较不利的。下一张。那我想会用这个次序，等 sample solithromycin， 然后再是diffusion， 再来是那个821882，然后再来是最后 diffusion， 是有一个原因，因为这个药最近有一个很大的消息。那我想到了2个礼拜前，我想借这个机会跟大家告诉说，同样一个消息，为什么它股票会有不同的反应？下一张。这个药是那时候我们在 Optima 是 Optima 开发出来，是从头到尾自己开发出来的，从在2003年的时候开发出来的，然后在这个日子，在2006年的时候，我们是寄转给这家公司叫 Sempro。那为什么要寄转这么好的药？为什么要寄转？其实那时候就是讲到钱，那时候公司的资金非常少，几乎是不能度日，快要关门了。对，经过2000年开始营业，2006年那时候资金很少，而且董事会又不支持，然后嘛，这个药的开发是需要有不同的经验。那时候我跟公司建议说，我们的团队没有这个经验，说它寄展出去。OK。这个药Sempra经过差不多7年的研发还有那个之后，他们在2013年把这个只有日本的权利它是寄转给Toyama是那个 Fujifilm 的那个子公司这个要经过差不多9年经过差不多8年之后。进去第3期临床实验等一下我跟报告就是这个情况。因为开发这个药，它大概集资烧了3亿美金去做这个药。OK，这家公司也是上市的公司，在美国 Nasdaq。现在这家公司的市值是10亿美金。10亿美金，下一张。